Welcome back to Badminton Unlimited, coming to you from the Petronas Malaysia Open 2023. Amid the buzz and excitement of the season opener, Malaysia's only female Olympic medalist, Goh Liu Ying, called time on her career after more than two decades of international competition. And Badminton Unlimited was on site to document the swan song of this 33-year-old fan favourite. Hello, 大家好，我是吴柳莹，我现在在阿夏达阿瑞娜，也就是我们今天准备开始为马来西亚公开赛训练了。马来西亚公开赛我应该打了很多届，这个是我从2008年打到现在，这个会是蛮特别的，因为是我的最后一届吧，所以就是谢谢所有的粉丝，所以这一届我会录一个 vlog 给大家。在我的羽球生涯当中嘛，应该二十几年，我配最长的时间是炳顺，然后这一次最后一次马来西亚公开赛，我也非常高兴又再配回他了。我和炳顺就是报名了之后，因为那时候我们不确定可不可以 qualify 嘛，然后当确定了之后，我就跟炳顺开始一起就是一直在训练，但是你说状态其实也是还。我觉得很一般了，但是如果是最后一站的话，我就其实也是想就是以更加去放松的心情，或者是一个比较 enjoy 的方法去完成这一站吧，就可能不会再给自己和炳顺太多的压力。其实退役这个部分，奥运之后我也是其实有想过想要退役，但是就是一直放不下，但是我知道那个日子已经是很接近了，所以就差不多配了不同搭档在去年的生涯之后，我就觉得好像是时候放得下。本来我是打算就去年退役的，但是刚好马来西亚公开赛每一年都是在五月份，今年刚好在一月份，我就说不然我就先完成马来西亚公开赛，然后再一个正式退役。其实整个羽毛球生涯我还是真的是很满足的，因为毕竟有些东西是可能对于自己的要求我也是已经达到了，但是你说要退役还是会有一点点舍不得，因为毕竟是你之前二十多年你都是在这个羽球场上打比赛啊，这些突然就是要转换一个生活方式还是会有一点点不习惯的。我觉得其实你问我的话，我也不知道我是否会不会觉得不舍得或者是流泪，如果因为毕竟是最后一场了，我觉得我们到时再看吧。还没有训练前去看看我的队友们。快点来看一下第一个我的 all in 跟板的。大家好 ，morning。你要问我什么问题？还要问，今天你最后一次跟我训练了，你有什么感想？开心，很开心。来，继续讲了，很开心。终于不知道你会不会来，会不会有没有来这样哦，就知道你这不会来了这样。算了，拜拜拜拜，来他的板呢？来来。你看他的头发怎样？怎样？你会不会想念我？你是我儿子，你知道吗？你是我儿子，你知道吗？我犹豫，你就知道哦。算了哦，这样的话没有人会听你是的。OK， 我很想你啊。OK， 太假了，拜拜。吃的时候我摸着内心，我们一条。有空记得找我们喽。那个，要停车的时候再找我们。Hello。这是有没有感性一点？最后一次训练的哦，要哭哦。OK， 也是很假，拜拜。其实他们都是想念我的，他们假假吧。我想念你，你要去吃饭的时候记得回来。回来，我们来还有一个，来，这个。好好回答，知道吧？他们那三个很假，你要用你的真感情来回答一下。是在什么？就我最后一次跟我一起训练了，你什么感想？哇，那得开心哟。低一点。我很低啊，我脚都开到这样大了，没看到。太搞了，快来回答一下，什么感想？开心啊！以后不用看到你哦。
算了，我觉得今天这个问他们是没有意义的。没啦没啦没啦，开玩笑开玩笑。我们会时常见面，不用紧，会时常找他吃饭。哎呦，我还有那个那两个儿子，还有一个没有来。这个不是，这个是澳的，这个是要争取做的爷爷。马来西亚。但是他已经是 disqualified 了 ，OK。还有一个，还有一个最重要的主角，你最重要的主角，嗯 ，Hello， 哎呦，你这是最后一次板凳我了，特别开心。哎呀，我就讲他们肯定全部是一个答案了的，伤心留在心里啊，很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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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们不会有好话讲的。就据我认识他们这么多年，你要什么好话有？有什么好话？因为他还是保持那么漂亮哦。好，在我反正我之前，你看我照顾他几好，还可以保养那么好。来，留在心里，这个不要讲出来。哦，因为我没有我们他们，其实我知道他们是习惯性的，每次都是在讲繁话，所以他们讲很开心。其实我知道了的，我已经知道答案了的。哦、知道就好， okay. 知道就好。什么？他们每个讲。今天我最后一个训练了，最后一次训练了，跟你们一起训练，每个讲很开心，因为正在看到我了。哇，这个很难答哎。对，你总你就要讲你发自内心的开心。哎，不可以 influence。不会啦，会很开心啦，都跟你一起练这么多年了，然后应该是我唯一一个会讲这样子的东西啦，可是我不懂啊。这么多年是我们的心意，这样子，然后是看着你练球，看着你打好，全部我们又好像很有鼓励我们的感觉，这样。你看，现在又变成到我是要坐那个位置，要看小的，有一点不想坐这个位置。你看，终于有一个说人话了，其他几个没有用了。你问的都是男子是吧？男子是像某人生的。好了，我们现在准备开始训练啦，拜拜。Still to come, exclusive post-match reactions from Malaysia's most decorated mixed doubles duo in the final act of their partnership, which began 13 years ago. 其实讲真的，你累吗？还好，是累的，是累的，是。你心累吗？心。